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藕饼，调肉酱先，盐、糖、料酒，抹一点姜末，放一点葱花香香，然后拌匀。打出粘劲待用，藕呢要挑圆圆胖胖的，两头呢都要有结，这个结呢就像盖子一样，泥巴就不会往里窜了。看，干干净净的哈，那你洗的时候呢就不会那么费力费时了。否则呢，你买的时候就一定要朝这个孔里面看看，有没有泥巴。还有要提醒的就是，我们用的刀要薄一点，太厚的话呢，藕容易被切断。头里呢比较小，比较难切，上不了手的话呢，可以切成片，留着炒藕片，或者切断放汤。如果你把控不好呢，这个下面呢垫一只筷子什么的。第一刀下去，正好筷子挡住，还切不动。然后拿掉。第二刀下去。这样就连住了。就是这样的厚薄。接下来我们要把肉酱夹到藕片中间。放进去之后呢，要用我们的手抵住这个下端，这边朝里面放，这边要安牢，要不然它就会断裂。塞均匀后，这样给它挤一下，边上多余的拿掉。全部塞好后呢，我们准备一点干面粉，就可以起油锅了。烧这道菜最好用圆底铁锅，聚油。这是干面粉，我们把做好的藕饼在干面粉里这样转一圈，用小小力按一下，然后这样竖着放进油锅。放满锅里面，每一块都放进油里，给它煎牢煎透。那煎了一会儿呢，你觉得这一边比较牢接了，那我们就给它侧过来翻一个面，这边也尽量给它煎一下。那尽你的可能，有的时候呢比较难翻，那翻多少是多少。煎结实了，我们就可以煮了。
给它尽可能平躺，加一勺老抽先上色，不喜欢生的可以稍微淡一点，然后水，火先煮开，然后小火焖煮15分钟左右，差不多煮了将近10分钟这样呢，我们给它冻一冻。我们给它先上点色，因为上面的还白乎乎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给它翻一翻，冻一冻的，不用担心。一般来说它不会散，除非你碰动到它的夹层，它就会散开。再盖回盖子煮几分钟。最后呢，我们要调料了。喜欢甜口的可以多放一些糖，然后起锅前我们滴一点醋。那不喜欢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再放一点点生抽，或者撒一点点盐花，味道就够了。点点醋，可以关火了。心里没数呢，就尝尝味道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